亲爱的听众朋友，这里是 FM 105.9，由多伦多佛光山佛光会联合录制的节目《与幸福有约》，我是主持人吕杰。那么这一期呢，我们播音室来的嘉宾不是我们的老朋友，但是呢，其实呢，在幕后呢，一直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只是没有到台前。今天我们顾师傅因为带团去参加一个活动，所以呢，我们的采访嘉宾呢，是我们国际佛光会多伦多协会的秘书长吴丽华，丽华师姐，您好。李杰你好，听众你们好，今天是很高兴我来到这边跟你们谈谈。我是蛮紧张的，因为我的国语就是从广东话翻过来的所以等一下请大家听众给我一些耐心没问题，我们慢慢的讲。其实丽华师姐，我觉得我第一次认识您的时候，您那个国语确实是差了点，然后经常有时候说话呢要比划一下我才能明白，但是现在我觉得你好很多了已经。因为都是跟师傅学习嘛。其实师傅也是对我们很好啊。因为永固法师他的真的是为了我们一般的义工一般的理事干部跟着我们来讲广东话，所以呢，就是现在到场的法师也蛮多的，可以讲广东话的。所以我们的也是在师父的面前，我们就没有什么，就是一直在讲广东话。就是啊，我们在开会的时候，会长一直强调，我们的语言是国语，我们每一次的发言呢，站起来了都要讲国语。所以这个呢，我是要慢慢的转过来了。那已经好很多了。那么我们知道顾师父呢，这段时间他是带队哈。要回去一段时间，是还挺长的，有差不多20天的时间。所以再见的顾师傅恐怕要到这个下旬了，4月底左右了。那么您能不能介绍一下这个顾师傅到底去干什么去了？是啊，因为我们大概要好几个月之前收到世界总会的一个公文，就是我们要全世界的发动所有的协会都会去参加那个礼赞佛陀的万人的那个音乐会。当时候我们听到之后已经觉得哇那么震撼，也是在4月的好像是第一个星期，刚好就是配合佛陀的生日。本来就是4月初8嘛，所以刚好就是4月第一个星期。所以他们就是选择那个时间回去台湾。这次呢，我们北美呢就是有100个人参加，我们是联合 LA 联合美国一些大的协会，我们多伦多呢大概有20人回去参加这一个音乐会。我看到他们呢每一个人呢都是很努力的去背歌词，背歌词，我知道练习。是你知道我们到场本来这一段时间都是很忙啊，几乎每一个星期都有活动大的法会，他们都不怕反正有时间就练习，有时间就练习。到现在为止他们应该是已经唱完了。唱完了，对对对。其实您说的这些义工哈，他抽出很多时间各种事情，其实他一般我发现很多人都是哈，这个分担好几个责任。是，那有的人是做这个，可是他同时要做别的，所以他经常是忙着他自己本职的事情的时候又在赶紧又在想别的事情。对呀对呀，我们是医生呢，兼很多职，是大大小小的事物我们都会关心啊。北方是我们的干部，每一个人呢都是这一组的，也是哪一个组别的现在因为道场里面呢也有发动啊读书会啦，对我们的佛学班有开班啊，所以每一个人呢都是参加广东话佛学班国语佛学班还有读书会的，对，所以他们就是很忙，其实也很好啊，忙是营养嘛，所以每一个人都营养丰富啊。所以丽华师姐其实是这么多哈义工的杰出代表，我认为哈，因为说到这里我要提一下，就是为什么会对您有个专访，因为这个当时呢，其实这个节目你也知道，我们是一直是跟顾师傅固定有个对话的模式来谈生活聊佛法哈，其实就是跟上次哈勃总理啊来佛光山访问，那么访问完了之后呢，我们在底下呢跟师傅有一个这个互动，那师傅也讲到这个为什么能请到哈勃啊，然后呢有些事迹上去分享，那么我听到我就感觉到啊，这个佛光山背后的这些义工真的了不起，因为这个你要走在台前呢，以前我们各位师父啊走在台前呢，然后像我们一些媒体人员呢也会走到台前，
在做一些宣传的，但其实这些底下都是这些广大义工默默的在奉献在支持。尤其我们上次瑞珍师也是讲，他说我是想让这些我们的佛法能传播出去啊，是啊，这些我听得非常感动。我在想，哎呀，我们在聊佛法的时候，我们自己的义工啊，这些佛光山背后的团队啊，应该介绍出来。是，所以我跟师父就提议，我说那我们要逐渐的把这个团队介绍出来，包括其他的师父，包括我们主要的这些能代表佛光山佛光人的这些义工们能介绍出来。对啊，这个是很好啊，因为我们的义工都是默默耕耘啊，可是我们也很幸福，因为有我们的永固法师，跟我们的每一个组别都有一个辅导法师，只要我们跟着辅导法师的话，我们一定不会走错，有什么事情的话我们可以请示，有什么要解决的话我们可以互相的商量。所以从这个的背后，我们的义工一起做起来的话也不怕，反正不懂的也有师父可以问，无上的关怀，无上的帮助。所以呢，那么多年来走下来的话也不会觉得单打独斗，我们的团队的精神从佛光会开始，我们有我们的那个最长久的陈慧才会长他是好几任了，好几任，可是到现在为止他都是在前面带领着我们，我们看到他每一次的活动是最早到也是最迟走的，所以我们也是感动，有会长带着我们，也没有一个人就觉得哎，我先走了，我们都是一起走，跟着一团的就走，就好像是我们的年宵嘛，每一年都是通宵的，可是这会长啊，所有的主要的副会长啊，我们这个干部都是一样在做的话，我们也觉得蛮开心的，所以这个也是带着我们很期待每一次大活动，我们那个团队的精神都出来了。对，就像我有次在做节目，我给师父也讲过，我说其实真的是义工真的蛮累的，每次大活动做完之后大家啊终于结束了，可是心里也想哎，还蛮期待下一次的，是是是对，就是这种感觉。对对对，每一年呢，我们这个结束以后呢，就是想明年我们用什么样来呈现更好的，对啊，更好，更好的。他们是一直研发，想出来，开会，这个真是蛮好的。我们有这个精神的，就不是一天来的，都是那么多年走过来的，都大家都很有默契。对，那么说到这些义工的奉献精神，其实我知道哈，这个丽华师姐其实有个外号叫模范主妇，其实模范主妇呢，其实用广东话讲的是冒饭呐，冒饭，其实就是说没有饭，没有饭吃，对，就说一个是说您是模范的，这个对家庭有很多的奉献，但是同时呢，您有时候也不得不有些遗憾呢。其实也过了那么多年哦，大家生活都习惯了，其实我先生是对我蛮好的，他也不介意。我大概十年之前开始吃素了，当时候其实我有问啊，觉得怎么样啊，会不会对家庭有什么的不良的效果，当时我先生也没有说什么，我说你决定就好了，反正在多伦多去吃饭也是蛮容易的啊，你要你荤的我炒我的菜也是没有什么的 conflicts， 我的女儿也 OK，所以现在来讲呢，我这么过了那么多年呢，都没有不方便，也很好。没有任何怨言。虽然我是一个无饭的主妇，因为我两个女儿现在都大了，一个都已经大学毕业了，所以我们都是每一个星期都是期待有一天大家坐在一起吃饭的啊，在家里吃也好，在外面吃也好，我们都没有觉得什么，都是很融洽的。其实我无论在佛光园呢，还是在这个道场，那就是几乎每次来无时不刻都能看见丽华师姐。其实这也从一个侧面说明，您在道场上花的时间，我觉得应该比在家里还多吧。是啊，对，其实佛光山是我的家。我在加拿大，我个人的家庭里面哈，我是吴丽华嘛，我姓吴的家人呢都是在香港。
我是一个人在这边，当然我先生他的家族很多人，所以他们也是在这边蛮长时间，所以佛光是我的家，是我的娘家，所以我都常常回去，我的那个感觉，哦，我就在家里做事。至于我家里的事呢，我因为我先生他是蛮照顾的，小孩子小的时候的功课啦，上才艺的课程啊，数学啊，他都很关心，他都积极去帮他们去安排，所以呢我也没有觉得什么，我们这个家里也是这样子带了他们，也没有什么的遗憾。也可以反过来讲啊，我是对我的女儿他们有一个很自由的一个态度，反正没有什么大的问题的话，他们就自由去选择，自由的去发挥。所以在另一个角度来说的话，我的女儿比较喜欢这样子，他就觉得，哦，爸爸常常都是念着他们努力去哪里做什么，反而妈妈呢就是，哎，你去吧，因为我自己在忙嘛。所以这叫严父慈母啊。所以一个开明的家庭对孩子的成长我觉得还是很重要的。而且我觉得我个人感觉就是孩子长大时他的心胸比较开阔，那性格也比较随和，是的，这样对他的人生会平顺很多。是的，其实我觉得这样子也是对孩子也蛮好的。那么丽华师姐，其实一开始我觉得您是有点紧张，但是您之前还有说，哎呀好紧张啊，其实聊完之后我觉得，哎，很放松，而且不知不觉你看我们这一段到了。哦，谢谢，对，那我们要不这样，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来。 好。慈心如花香，可以把欢喜传送他人，爱语如阳光，可以把温暖散播十方。观音菩萨妙难酬，清净庄严累劫修，千处祈求千处应，苦海常作渡人舟。为纪念观世音菩萨圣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2日起建大悲忏法会，即有礼拜大悲忏之功德，消灾免难，福慧增长，家庭和睦，国家安康。欢迎合府回寺拈香礼忏，共沾法益。当天有修道专车由万锦佛光园及 Finch 地铁站接送，详情查询请拨电话905-814-0465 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 www.fgs.ca。发心皈依佛法僧，慈悲加倍信心生，时时奉行八正道，远离烦忧福慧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9日农历3月初一星期天早上10点举行光明灯消灾法会及皈依三宝典礼，并在当天下午2点特别安排一场佛教入门座谈，礼请永固法师莅临指导，欢迎大众发心报名皈依三宝，精进学佛，法喜充满。详情请致电905-814-0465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www.fgs.ca。亲爱的听众朋友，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
那么上一段呢，我们一个轻松啊开始啊，给丽华师姐也平复了一下心情，所以丽华师姐，我相信有很多的话题都要讲。是的，刚才呢，其实我们谈到您的家庭，我有个小小的问题，就是说您是什么时候来到的加拿大或者多伦多呢？我是1987年。哇，87年，那现在得有二十多年，快三十，对，快三十年了。对，我来到第二年的生我的大的女儿。所以他是1988年出生的，88年出生的，这是80后。那您是怎么样？您是到了这边才信佛呢，还是在以前在香港就信了？我在香港的时候都是去拜拜的。哦，其实我一直下来都是念那个基督教的学校。哦，基督教学校。可是我也没有受洗的这种。直接到我出来做事的时候，有一个朋友，他就是佛教徒，啊，我们每天中午出去吃饭的时候，他就一直念那个大悲咒，啊，然后告诉我啊，怎么样的那个殊胜啊，怎么样的，他有怎么的灵感，啊，我就学了，当时都没有正经的去学佛，就是当时您是。去念这个咒，但是其实您对这个佛教的理念并没有怎么接触。有记得啊，这个是有一些功效而已了。哦，后来，来到加拿大的时候，就有一次是我的先生吧，他就是说，哎，老婆，我公司隔壁开了一个什么佛光，哦，然后他就说，啊，你去看看吧，我就去看看。啊，那个时候就是在Richmond Hill 的一个禅境中心。哦，那个时候就一弘法师在那边有一个好像现在的佛光园的，所以刚好就是我先生上班的隔壁，所以我就进去了。那您先生真的很爱您，就是一直注意到您的这个喜好。他是这样子的，他说，哎，如果你去拜的话帮我拜了。哦，因为他其实是那个天主教徒，他们是不可以拜的嘛。哦，可是他啊，老婆不是的话，你帮我拜，其实同样的是希望能够改善一下什么什么的事情，这样子。这就说明为什么你们家是一个开明的家庭。是，当时候我进去的时候就是看到，哦，一个办公室啊，然后有一些图书哈，我觉得蛮好的，就是啊，去办那个图书证。后来呢，就还书啦，怎么样的时候，就有一个义工就是告诉我，哎，我们这边有一些佛学班哦，你可以来参加。我就马上 OK 填一个单子，我去学，就是这么简单。当时好像是已经入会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啊，我以为是借书一定要参加一个会员才可以借书嘛，所以我就这样子的。丽华师姐，我插一句，就是您的那个佛光会员号是几号？哎，608。哇，你608，应该是1994年嘛。哦，就是您当时入会的时候，已经之前有那么多人入会了，已经。对呀，啊，对呀，啊，因为其实佛光会在这边成立的时候是1991已经成立的。哦，所以这前只有大概有那么多的号码，我是608号。嗯，那您接着讲，就是哦，对，当时候就是上佛学班嘛，每一个星期我就忘记哪一个星期，都是 weekdays， 早上的。所以呢，这个时候呢，我的大女儿就是已经去学校 day school，我还有一个小的，当时候我就把我的女儿就放在人家的家里，跟他们小朋友去玩，我自己呢就去上佛学班。哦，所以那个时候我也很感谢我的朋友帮我带着我的两个女儿，我就去佛学班。所以这个因缘就是那么顺的，就是一直在学佛。那个时候就是我对于这个佛法哈很震撼，我以前没有听过啊，有些概念啊原来是这样子的，跟我以前想的完全不一样。我一直听的话我就一直改，这个就是现在我们讲的修行嘛。嗯，那个时候就这样子改过来啊，一些观念要改过来。所以我是很期待每一个星期的去上那个佛学班。最后大概年底的时候，我记得是1995年的年底12月，师父就颁发给我一个证书，就说一年之中全部佛学班都有上课的，出勤率很高。对，我是优异生来的。所以我有一张奖状，我到现在我在留着，这个是一个蛮开心的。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到现在都已经20年了，差不多差不多了。所以这个缘一结结得好深呢。对呀，对呀。
说来也巧哈，我跟丽华师姐结缘好像也在佛学班呢，我觉得是，就是那次来上佛学班，没想到就是一下子也不知道师父怎么样，一看啊就把我点出来了。 对， 对，哎，师父真是很有那个慧眼呢。当时候啊，我们的陈会长上佛学班的时候，他一开始就点他做那个班长。哦，对，好像你也是啊，你一进来师父一看到你就是要啊，吕杰你来做一个班长。这个意思就是说他已经看到你的有一个可以多学的，也是应该是可以做多一点的，他才选你做班长。所以我觉得他是蛮有眼光的。但说到这点我很惭愧，因为我有时候有些事情呢，有时候很难在那个七点或者七点半那个时候到场，所以我经常麻烦丽华师姐。没关系，没关系。所以我就印象很深，丽华师姐总是说没问题啊，就是哎，就是这样啊，没问题，没问题，就是对对，什么忙都帮，就是这样子，没问题，总是挂着笑脸啊，就是印象很深。说到这里，我其实还要告诉你一个小秘密哈，其实我那次跟顾师傅也分享过，我曾经做过一个梦。那梦见呢，其实梦见是顾师傅，当然不止顾师傅，我梦见顾师傅呢，就是在一个很优美的环境啊，周围都是一片水，就是很清、很绿、很蓝那种水，然后是一个堤坝样的，然后它底下有个广场。师傅在底下广场呢，周围很多人围着他，他就给大家讲，那很多人在围着他听他讲。那我们那些佛光山的师兄弟呢，就是在这个堤坝上面，好像就好像是护持一样的。我就记得旁边，我只记得一个人，就是丽华师姐。是啊，所以说也真是蛮有缘的。哦，是，可能是因为其实哦，在佛光园里面哦，每一个人进来的，我都会当他是我们的未来。每一个进来的话，不单怎么样的，我们当然是很喜欢他来学佛，第一来学佛，第二来当义工，第三就是加入我们干部了，第四又是加入我们的理事团队，然后以后可能他是我们的未来会长，所以我是存了这个心，每一个人都是我们的接班人，所以我也不会放过每一次的机会，只要你们来的话，我也是很开心的。有什么问题，我尽量是安排答复，或是帮你们安排事情。所以这个呢，就是为什么师父也是蛮重视那个佛光园那边。每一个进来的，我们希望他不单是来学佛，慢慢的开始当义工，要来到佛光山，来到密斯萨嘎。我们的义工的团队这样子才可以装起来，所以这个也是多得师父的这个安排，在远远的东边有一个万景的佛光园。对，那么其实说到这个佛光会哈，就是您刚才聊到，就希望看见谁都认为他将来呢会有大的发展呢，会有跟佛光山结更深的缘。是，那么第一步呢就是加入会员，这也是您的工作哈，你也是这个佛光会的秘书长。是，那么您能不能介绍一下这个佛光会？哦，国际佛光会其实是我们开山宗长信源大师创办的一个佛教的组织哈。它是1991年在美国洛杉矶西来寺成立的。当时也是信源大师去开创的，然后就是发展到现在呢，我们的会员已经分布在五大洲，大概170几个国家都有佛光会。以我们的多伦多佛光会也是大概是1991、1992年也成立的。现在来讲呢，我们的会员也超过2000多。我们里面呢就是会长啊，我们的组织哈，其实是一个佛光会的组织，我们多伦多有37个理事，37个理事里面呢，我们是互选出来的一个会长，3个副会长，然后就是秘书长然后我们的干部的团队。我是从1995年正式的加入成为秘书长。就是我们之前的几届的会长也是不嫌弃我了，聘请我做秘书长了。当时候第一届我进来的时候的那个会长是傅诗玲师姐，然后跟着就是关宝卫，然后就是陈伟才还有那个蔡建仪现在的会长也是还是陈伟才。对，所以我是经历了大概7届的理事会，但是秘书长一直是您，一直是我，我是千年的了。但是说到这里，我发现一个就是怎么讲呢？从一个小小的细节，其实我们可以想象为什么您一直能做秘书长。
因为其实就这次专访您哈，您是做了不少工作的，然后做了很多的准备。然后呢，我还昨天呢，还是前天哈，我收到您的 email 呢，您还把您的准备呢发给我看。我看了之后，我就真的是赞叹啊，这个哇，就这么一个不经意的一次访谈，您准备了这么详细的资料，非常详细，非常的细致。实际上做秘书长这样，我知道您就是很多细致的工作啊，都得是您去做啊。对，佛光会的大小的活动都是有经过那个规划的。嗯，每一次的规划呢，就是刚好像你刚才讲的，每一样东西每一个细节都要兼顾，所以我们的活动都有一个工作的局长。嗯，这个工作局长呢，就是给大家看了之后，每一个组别分工合作中间有经过协调，互相也知道对方是做什么。为什么今天我会准备的一些资料大家来先看，这个就是互动，我心里想讲什么你都知道了，然后就是你就可以发挥，我也可以大家一起来讲，对于我们的了解啦、默契啊方面呢，都会做得比较好一点。嗯，所以我也不怕，你也不怕，是出错的机会也比较小、嗯、所以呢，这个是我的工作的模式。任何一件事的话我都要做准备，好像师傅这个指示下来的时候，其实开始我也紧张，可是在这个所有的那个问题啊，你将会问什么了，我都可以准备，因为我资料是有的，只要挖出来。对啊，你说什么时候开始什么了，我有，因为我的档案里面就是从2000年开始有那个电脑之后，我都有一些档案，所以你要问的话，我档案里面可以找出来的话，我之前给我一点时间，我也可以做到我的功课了。好，我们两段讲完，等一下回来再一次聊。好的。养生之道在于吃得淡、吃得粗、吃得少；处世之道在于吃得苦、吃得亏、吃得重。发心皈依佛法僧，慈悲加倍信心生，时时奉行八正道，远离烦忧福慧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9号农历3月初一星期天早上10点举行光明灯消灾法会及皈依三宝典礼，并在当天下午2点特别安排一场佛教入门座谈，礼请永固法师莅临指导，欢迎大众发心报名皈依三宝，精进学佛，法喜充满。详情请致电905-814-0465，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www.fgs.ca。观音菩萨妙难酬，清净庄严累劫修，千处祈求千处应，苦海常作渡人舟。为纪念观世音菩萨圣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2号起建大悲忏法会，即有礼拜大悲忏之功德，消灾免难，福慧增长，家庭和睦，国家安康。欢迎合府回寺拈香礼忏，共沾法益。当天有修道专车由万锦佛光园及 Finch 地铁站接送，详情查询请拨电话905-814-0465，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 www.fgs.ca。
亲爱的听众朋友，欢迎再次回到我们的节目。那么上两段呢，我们请丽华师姐呢分享了她的个人的，包括在佛光会的一些经历。那么其实根据我的经验哈，就是多伦多佛光会啊，他做的事情就让人觉得特别的窝心。然后呢，还有一点就是，所有的人都会有这个感觉，就是不管他怎么样哈，他就觉得佛光会做事情一定会滴水不漏，就是一定会什么事情给想得非常圆满，就是基本上没有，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他们想不到的事情。那么这是真的是我的感觉，也是我一些朋友的感觉。那么其实像刚才我也提到，就是您做事那种细致认真啊，其实这也代表了整个多伦多佛光会的一个做事的风格。是。那么我想佛光山有这么多分会哈，但多伦多分会有什么特点？在多伦多协会来讲，多伦多协会，对，我们当年我们有十个分会，分会就是我们的一个手手脚脚了，佛光会呢就是一个组织，要确定我们未来做什么，分会呢就是把那个实现，所以这个呢就是一个团队的精神。在每一项的项目来讲呢，我们一年之中比较做的大型的活动，都是大家都已经常常知道的哦，年宵了，那个圆游会了，就是我每几年的一次的一个素宴呐，这些都是大型的，整个佛光会所有分会都会带动。就是我们有一些现在已经列入我们的经常性的，有些是对外的一些活动，比如说跟着来的那个佛教联合的浴佛法会，我们应该今年是第三年在那个 Celebration Square 嘛，这是跟着其他寺院一起办的，我们也佛光会也有一个部分在里面，所以这个种种都是一些的规划。其他的分会呢，他们有自己个别的一些活动，参与社区的关怀呀，参与一些筹款的活动啊，他们自己的联谊啊，每一年的出去的旅游啊，跟那个会员的一些互动啊，开一些的讲座，他们都已经忙碌的了。所以这个忙啊，就是有一些分会觉得有压力，有一些也觉得啊，反正团队一起做的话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哦，我们现在天气开始暖了，每一个分会也是安排他们种树啦，打扫公园啦，所以这些一点点下来的话，也是可以带动义工，也可以带动我们的会员，所以从那个活动当中呢，我们吸收多一些的会员。佛光会也是一样，每一年呢，都社区里面有很多的慈善团体都是邀请我们出席或者是一些的支持，所以我这个我们都是一直在做，也希望能够也做得更多更好。那么丽华师姐，其实我记得顾师傅曾经啊专门说过我们多伦多这个协会，他说多伦多的信徒啊有情有义。是，我还在节目专门问过，我说师傅这个话您是不是觉得多伦多是有点不一样。他说他其实去过很多别的道场哈，他无法去真正比较说哪个好哪个不好，他只是说多伦多确实是这一点，真的是只要经历过多伦多，来过多伦多这个道场的人都会伸个大拇指，这确实有情有义。哇，这个在我来讲的话，师傅当然他有他的感受，我们就是反正就是道场我们一定支持，无论是哪一个法师当住持，哪一些法师在这边做辅导法师，我们全部都是支持。这个呢就是应该是我们一直十几年佛光会在这边大概二十年了，走过来的都是这样的模式，没有什么我也不知道师父怎么样感受这个，可是在我们来讲的，我们都是一开始是这样子，现在也是这样子，没有什么，所以都是这一句啦，就是支持佛光山，支持星云大师，支持我们自己的道场。因为很多时我们都是移民嘛，对，移民来到这里的话，佛光山就是我们的家，我们家里什么事情的话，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责任把它做得好。所以就是师父在就是换了一个住持还怎么样的话，我们还是当这个是我们的家，可能是这样一点吧。那么过了这么多年哈，其实我想您在这么二十来年做义工的过程中哈，也遇到了各种人各种事。
那么我想这样的分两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就是说，我也遇到过很多师姐啊，这个师兄啊，他们首先说就是说佛光山像他的家，那么您也是这么讲的，我想问一下，就是说您是怎么感受到这个家的温暖，就是说从这个您是感觉到从佛光山过来的温暖，这是一回事，另外呢您跟周围的这些义工的交往让你是不是也有家的感觉？是，其实家的感觉啊，不是每一个都觉得很顺的。家里其实是常常都可以也有争吵，有争吵的。是，可是我们争吵了完了之后，就是对那个事，不是对人。我们有很多时开会的时候意见蛮多的。可是我们可以发表，也觉得这个不行，那个不好。可是最终来讲的话，我们是经过沟通，最后来有一个表决吧。表决完了之后，你自己觉得不好的话也没有所谓，我们是大方向，就是条条大路通罗马嘛，所以用怎么样的方式最终来得到那个目的，多一个弯两个弯，最终我们还是回到那个终点的，所以也不要太过执着你怎么样去做这个事情，所以就是这个原因嘛，我们团队里面都有一些重要的，可是最终就是，师父觉得怎么样，我们就是服从，那个是因缘也好，这个是因果也好，最终回来的话，只要我们的心里面是有佛的话，我们就不怕。所以常常就说，有佛法就有办法，也是非佛不做，只要我们的目标正确的话，也不要太担心。反正我们做完那件事的时候，过后的话我们再静下来，可能有一个检讨，或者是我们有一个谈论，当时有什么样，在现在来讲的话，每一个活动之后我们都有一个记录，把你碰到的什么人事物，有什么做得不好的，人家有什么反应的，觉得怎么样的，我们全都记录下来，我们明年每一个活动开始规划之前我们都有看回去年的一些档案，看到之后我们再看看怎么可以改善，所以我们的精神就是不断的去改，把它改得最好，希望能够有一个完美，我其实也不是完美了，反正就是做得更好，所以大家都是有这个心，您讲的这个其实是在一个我们以佛光山来讲是一个大家庭里面哈，是个 compromise 这种事例，那么我想呢，从另一个方面就是说这样吧，我们就说一个把问题简单化，就是说你接触过的师父中有没有什么让你感到触动你的，那么您接触到的这些师兄师姐义工们有什么让你感动到的吗？其实，感动事情真是每天都有，太多了，对，很多时候啊，我就有时候我也觉得蛮烦恼的，如果是，有时候你安排事情，又觉得哎呀，为什么只有我一个人啊，今天他们去哪里啊原来他们是开这个会开哪个会，然后就是，秘书处了，只有我一个人，好像，要怎么样，可是烦恼是烦恼，事情还是要做了，我们做完了之后大家就是啊，事情已经办完了，又放下来很开心，你看到大家的面里面都是呈现的这个笑容的时候，你就忘记了之前的一些苦恼，比方是每一天的在运作的当中有时候我觉得很孤单，有时候为什么人家回家我还是做到2点钟、3点钟，哇我那么苦，可是我不做好这一个的事情的话他们下面会乱，我只是有这一个的经验，有时候我都觉得哎，为什么是这样子，如果我不是这样子后来的更糟糕，所以有这一个理念，所以我觉得，这个责任都是你要负的，因果你还是要负的，所以我是怎么样的话我也坚持我自己的一个原则，在文文的那个义工当中，他们就吵什么都是小事情，所以我不会很介意，他们讲一些话的话我就也不介意，当然呢如果是在当中有一些话说来是对佛光山有攻击性的话，我会马上要解释一下，刚刚你这样说的是不对的，其实佛光山是怎么样怎么样，因为毕竟我是在佛光园里面的，有一些人进来的话他们就是说这边不方便，哪边我也不行，你们的怎么样怎么样都有这些，每一天都有这些，可是我们当然要把它那个思想
改一下过来啊，佛菩萨不是这样子的，我们义工也不是这样子的，所以每天都有发生，所以我也觉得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啊，真的是很深刻的怎么样的话，我都忘记了，所以不好的事情我明天睡醒我都不记得了。所以每次见到您都是脸上挂着笑容，就是笑呵呵的。本身这个如果大家没有见过丽华师姐的话，我给你形容一下，丽华师姐就是显得福报圆满的样子啊，圆圆的脸，然后笑眯眯的眼睛啊，就是这样子。所以你会想到，哎，一见到他就觉得，哎，好像烦恼都没有了，都没有。就是啊，我们的周边对我很好的人是很多了，我不知不觉的啊，他们就是一起的时候也会关照啊，丽华师姐，你吃的东西没有啊？你今天有没有饭吃啊？怎么样怎么样？他们都会很关心我的。其实我对于吃的方面没有什么的啊，反正我有一个泡面，我就可以生活了。所以一起下来的都是义工在照顾我，所以不是我去照顾义工，当然我是安排他们做事，可是在做事方面呢，他们真是照顾我，因为我是无饭的主妇所以他们常常都会给我一些感动，就是啊、哦，今天带了什么给我吃啊、包了什么汤给我喝、所以我这个是蛮感动的是在佛光山这个大家庭这种事情真的很常见，每天都有感动。 是的。好，那正好我们的时间也到了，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来。好，万法相互缘起，事事不必强求，只要因缘具足，自能水到渠成。观音菩萨妙难酬，清净庄严累劫修，千处祈求千处应，苦海常作渡人舟。为纪念观世音菩萨圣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2号起建大悲忏法会，即有礼拜大悲忏之功德，消灾免难，福慧增长，家庭和睦，国家安康，欢迎合府回寺拈香礼忏，共沾法益。当天有修道专车由万锦佛光园及 Finch 地铁站接送，详情查询请拨电话905-814-0465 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 www.fgs.ca。发心皈依佛法僧，慈悲加倍信心生，时时奉行八正道，远离烦忧福慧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9号农历3月初一星期天早上10点举行光明灯消灾法会及皈依三宝典礼，并在当天下午2点特别安排一场佛教入门座谈，礼请永固法师莅临指导，欢迎大众发心报名皈依三宝，精进学佛，法喜充满。详情请致电905-814-0465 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www.fgs.ca。听众朋友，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丽华师姐，其实我知道哈，您很多时间其实不是在西边密萨格的道场，其实大部分时间是在佛光园，那是你的大本营了。是的，是的。那这个我们的话题一定要说说这个地方。好的，好的。就是哈，我在1999年
就是在第一个康山佛光园那边开始，就是佛光山在东边就开了一个点、嗯啊、那个时候在康山的就是在央的那个地方哈、哦、我们就做了三年然后的我们搬到那个万景佛光园，当时候是7100 Warden， 在那边也有12年半。哦，就是我都是就是大统华后面那个地方。 对，这个也已经12年半了，大概13年。嗯，就是在去年8月了，我们就搬到现在那个新的地址是230 Denison。所以呢，我们就正式的开启这个装修，大概是4个月的时间，4-5个月的时间、嗯，陆陆续续的，我们就是把一个空空的一个仓库变成现在的一个佛光园。佛光园的面积哈、啊，就是有10000尺的地方，嗯，里面呢也包括了一个文艺的空间。有我们的书局楼通处，也有办公室会议室，有一个大的教室，有2个小的教室，也有滴水房，也有一个多功能的一个活动的空间。这个空间呢、嗯、也可以上那个舞蹈班养生舞太极班也有打鼓班、哦也可以做禅谈、嗯、这个真的不错。现在我们很多人都是期待着那个滴水房。所以那个地址是在 Denison 和 Woodbine 是吗？对对对，在 Denison Woodbine 以西西北角对西北角、嗯蛮容易的，如果是开车当然是很容易找了哈，所以这个也方便大家，因为过了一个冬天嘛，所有人都期待这个开始，就是配合到场的那个行事历，大概所有的课程、嗯都是4月开始嘛、嗯、所以我们其实上一个星期已经开始了一个佛学班、嗯、我们也不知道我们第一堂课大概有85个学生、哦、把整个那个大教室都塞得满满的，空气也不能流通了、哦所以这个星期的师父说啊，一定要把它搬到那个大厅，空间比较大的，所以我们就分开那个粤语班空间要大一点，国语班的话也是在教室里面粤语班就是在大厅里面、嗯、所以这个安排也很好。其实、哦、在这些种种的安排当中啊，都是不愧我们的义工啊，是，所以每一个房间的调动啊，都是义工们一起出来搬椅子桌子现在要拖地抹地所以这些呢都是其实有它的好处因为义工有事做了，他会觉得他有可以发心可以发心的话也有觉得有一些回报啊，做好的大家的赞叹那个地方啊，那么漂亮那么干净，他们也觉得值得。所以我们万景佛光园呢是吸收义工那个好地方。对，而且我有您的 Facebook 你知道吗、嗯、所以说我在网上经常看到您会post 一些义工去工作的照片，尤其是这段时间哈、嗯、尤其是在快开张的哈、啊、这个对呀、啊啊、其实哈、哦、我们呢道场里面刚好在去年12月1月的时间把3个货柜车的物品啊搬了过来我们佛光园把整个的仓库都塞满了。后来师傅来到这边说啊，我们呢明天呢、啊、就要把这个场地要清理好，要搬到我们这边去。现在这个空间呢，马上业主要租出去了，所以我们马上要出坡。嗯、师傅一讲，我们就是发动了几十人，我们的8大金刚全部都出动了。对，村长也去了、啊、全部都去了，然后一天之内把所有东西都搬了。当然是搬的时候就是师傅领导我们、啊、他有规划啊，什么东西放哪里，什么东西放哪里，一直到晚上10点多，永福法师说哎呀，我这不舍得回去啊，哇，这边太好了。他说哇，我是第一次把义工送出门口，我自己还在这边不愿走了。是啊，这个是蛮好玩的。所以一天就把它搞定。当然现在还是有一点规划，还是慢慢的把它放到那个铁架上面啊，归位啦。可是我们在前面的那个大的教室小的教室已经开始了、嗯已经有搬在开啊，他们的原籍舞啊，我们的佛学班、啊、还有今天开始了、啊、都有一些结子班啊，书法班啊、嗯、插画班，现在来讲呢几乎每一个班呢都够人数开班、哦、是啊、哦、好，这个老师也期待
同学也期待，是，所以我每天呢在这边的正能量发动起来的话，所有的人来的都是那么开心，我觉得这个地方蛮好的，希望大家听到之后啊，来看看我们，看看有什么课程是适合你的啊，来报名参加。 那这个课程要报名的话，是不是非要福光的会员呢？也不是，现在就只有我们的滴水坊是 for members only， 其他的所有的开放给社区大众，我们的佛学班是免费的，我们的才艺班就是看，通常就是40块到60块中间，有一些的材料费是每一期都不一样的，当然是插花，也看看那个发财多少钱，所以这个都是大家可以负担的。从这个学习方面呢，我们要结识一些新的朋友多一些。其实我们每一项的那个才艺班啊，最后来的都会可以帮到佛光山的因为我们的每一年的园游会啊，或是什么的活动啊，我们是邀请的老师回来他们那个表演二胡啦，他们的跳舞啦，太极啦，都可以回到佛光山去表演我们的开学典礼啦，结业典礼。都有那个机会呈现出来给大家看的，尤其是在一些大的活动，像素宴呐、是园游会啊，甚至年宵啊，哈。那么这些才艺班呢、其实，我想，丽华师姐能不能介绍几个比较典型一点的，就是比如说合唱团呐、比如说这个，还有就是您心里觉得很能。代表的很代表的，因为其实我们现在有一些班都是佛堂跟佛光园两边都是同一个老师的，所以呢，在这个他们发动一起来练习啊，就好像是合唱团嘛，他就星期天在道场，星期三就在佛光园要出去表演的时候，他们集中有时候来佛光园，有时候回道场那边，整合一个队形。那每一年他们有参加那个海华的那个合唱团的一些观摩会，然后就是我们二胡二胡班也是两边都有，老师也可以在一些场合里面去表演的。比较多人参加的就是我们书法班了。书法班每一期都是要 waiting list， 就是人蛮多， 人太多了，人很多。可是因为他可能就是有一个在生活上面一个可以慢一点的，有一些悠闲的也没有什么大的压力的话，就是人家来写的时候就感觉到这个很好。老师林景老师也是很好的一个老师，所以每一年呢都会在结业典礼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成果展嘛，他们的书法都是三个大的壁布都是学生写的，这个就是他们也有很快的有一个成绩出来，就是有一个满足的感觉，所以这个就是很多人都想学的。还有那个养生舞也是一个健康的，所以都是一个星期我们开两课，都是我们没有间断，所以反正有一个锻炼的所以这个也是蛮适合的。我们佛光园呢今年有增加了那个小圆流的一个插画，我们佛光园有两个插画一个是西洋式的，一个是日本式的。还不一样不一样所以你们的选择很多西洋式的插画比较丰富一点花材也多一点，可是呢日本式的呢就是可能是一点点画点一下就是，可是这个意念也是蛮不容易把握的，可是这个学起来了也 有另外一种的味道。正好我的同修他也对这个插画很有兴趣，所以我想多问一下，那这个是因为我知道在弥撒格道场是有一个插画班，对，那这边佛光也有一个，对对对，那到底哪个是以我了解佛光山它是西洋式的，佛光山西洋式的也有一个是不同流派的日本式，应该是那个淑芬师姐教的嘛，所以在佛光园教的这个是也是两个派都有，两个派都有，一个是不同的派别，反正是日式的这个教的方法也是蛮可爱的，他们是一组人里面有四个license 的那个高级的那个老师他们有四人那个团队，他是轮着来教的，他这个轮的方法也是蛮好的，因为有时候他们要出门还是有怎么做事的话他们是轮，所以他
他是同一个派系，所以的他们学学的时候，今天可能是这个老师，下一堂的另外一个老师，可是每一个都有一点点的特色，也我觉得不错。现在是开始这个新的尝试，看看适不适合。我也打算去学。哦，那太好了，好好好。那这个我想我们的听众朋友听了这一期的节目应该是蛮有收获，而且佛光岩就离这么近了，那有空呢希望大家来看一看。是的是的，欢迎欢迎。好，那么我们的节目呢就快进入尾声了，那在最后结束之前呢，我还是跟大家通报一下那么我们近期的佛光山的活动。那我们在4月12号星期天呢会有大悲忏法会，下午呢我们会有个讲座叫肝癌知多少，那么关注健康的朋友呢不要错过。接着呢4月19号我们是光明灯法会暨皈依三宝典礼，那么下午呢也有个讲座是对新皈依者的座谈会，那么希望大家不要错过。好，这次节目呢就到此为止。我们节目结束之前呢还是公布一下我们佛光山的联系电话，9058140465，9058140465。我们的 email 是 info@fgs.ca， info@fgs.ca。我们的网址是 www.fgs.ca， www.fgs.ca。好，亲爱的听众朋友，我们下回再见。一句善心美言，即是天堂的花香；一声嗔恨恶语，即成地狱的刀剑。发心皈依佛法僧，慈悲加倍信心生。时时奉行八正道，远离烦忧福慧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9号农历3月初一星期天早上10点举行光明灯消灾法会及皈依三宝典礼，并在当天下午2点特别安排一场佛教入门座谈，礼请永固法师莅临指导。欢迎大众发心报名皈依三宝，精进学佛，法喜充满。详情请致电9058140465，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www.fgs.ca。观音菩萨妙难酬，清净庄严累劫修，千处祈求千处应，苦海常作渡人舟。为纪念观世音菩萨圣诞，多伦多佛光山将于4月12号起建大悲忏法会，即有礼拜大悲忏之功德，消灾免难，福慧增长，家庭和睦，国家安康。欢迎合府回寺拈香礼忏，共沾法益。当天有修道专车由万锦佛光园及 Finch 地铁站接送，详情查询请拨电话9058140465，9058140465，或浏览网站 www.fgs.ca。星云大师开创的多伦多佛光山位于密西沙加市6525 Mill Creek Drive， 查询电话请洽9058140465，9058140465。本节目由多伦多佛光山佛光会
共同制作。佛光山佛光会与您一起共创幸福人生。